空调显示18，怎么回事？有客户说他空调不制冷，也没有风吹出来，显示屏显示18，我们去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就这个空调，品牌是个美的的冷峻星。来，我去开一下。把这个电闸推上去，有反应了。不过你们看，现在直接就显示18，开关都不行，一直显示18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把它拆开看看吧。电闸先关掉。来，打开了，里面就这样子的。像这个空调以前来修过啊，经常有老鼠把这个线咬断了。你们看，这里有一根线咬断了，不过这是加热式的线，应该不影响。可以看看其他的温控线，那也还可以。所以说，像这个18可能就是这个室内机连接室外机的线不好，还是这样连接过去的，是不是中间的线让老鼠咬断了？我们直接把这3根线拆下来，直接接在一起。好，就这样，然后我们到外机测量一下，这个线路是不是都是导通了？它那个管子是连接到这边的，所以说应该就是这个美的空调啊，这是3匹的。我们直接把这个壳子拆开看，打开了，就这样子的。刚刚下面3根线已经全部接在一起了，然后我们用一个风命导来测量一下。看看导不导通？你们看，响声都没有，那说明这个线路啊可能有问题。直接全部拆掉，然后再来测量一下。你们看，一点反应没有，那说明就是这个线断了，对吧？好，原因找到了。像这个线中间应该有好几个接头，我们拉一下这边，看看这一段行不行？可以，这边有反应，那可能是下面哪里断掉了啊！终于找出问题了，这边是一个接口，看了也没有什么问题，然后最后发现是这个屋顶上面有问题啊！现在我们上去看看，在这个里面，就在这个位置。这个管子是从这样一直到上面去的，你们看，这边有根线已经收断掉了，看到吧？就这根，这里原来就有个接头的，已经收成这样子了，是吧？那我们直接把这个线全部重新接一下。接好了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个几根线。你们看，通了啊，有反应了。好，那说明就正常了。直接把这线接好。把里面线也全部接好了。把这显示板直接拆下来试一下。壳子先不用装。电闸推上去。就早上送阳台，再送我回来。你们看，现在这个灯亮了，但是吧，这里不显示18了啊。开机。26度，正常了。
那说明就是这个线路没问题啊，空调吹出来了，那个啥还可以，没问题。上面也来了，制冷正常。好，等会儿把这个空调全部装好，这空调就搞定了啊。